那其实呢，它点燃熏香的时间是可以更久的。那这个就是我们全新的银蚕元宝干纹烟，也是今天会进一步跟大家做讲解的哈。那基本上呢，它点燃熏香的时间呢，会比原本的我们的杯状的干纹烟来得更长一些。而当然，它的能量呢，也是一样的哈。我们的所有的干纹烟都是充足的材料，没有人工添加香精，而且呢，其实呢会是手工制作的，所以有的朋友呢拿到了我们的那个我们的干纹烟呢，你会看到有时候呢它并没有完全一模一样，完全工整，因为我们的这一个干纹烟呢都是有经过这个手工碾制的，OK，手工制作的这个过程了哈。可是呢，我们呢确保给大家的都是天然的啊，没有添加人工香精的，充满着好的那个气场跟气息，达到真正的去洁净我们的空间环境，而且呢，能够减少我们被人工化学的那个香气呀伤害的这一个问题呢，我们是避免。好，希望大家都能够用到天然的好的香，好，让自己呢在洁净我们的环境、我们的汽车、我们的房间、办公室的时候，都一样能够享受到 OK 一个健康的一个过程。好，所以呢，在我们的测试的效果里面的话呢，就会很明显的会看到，那我们同时点燃我们原本的这个杯状的干纹烟和我们新的元宝的干纹烟呢，那其实呢，它点燃熏香的时间是可以更久的。OK，那相对来讲的话，在接近的一个价钱里面，甚至可以说是更经济实惠的价钱里面，我们可以享受到让我们的空间环境能够有更长的那个时间呢，来做到这个熏香净化的这个效果跟过程。